各位日本的贵宾以及各位台湾的贵宾，大家好。今仔我所要吟唱的是原曲《夜行船头秋事》第7曲，李陵演杀，马蹄万族。强银白，一高在灵贴。家名是万事无休歇，可怜是铁看密杂杂几百兵，乱纷纷风凉密，急用之用应惊险，会讲绿野动，道林别莲下，哀愁来时落声，何路得风华，带霜分之海，煮酒消红衣。上人生有限杯，分几个中庸之真文我愿当记之呀，遍北海探我来，都当你。醉了呀，谢谢。再来。